在你的右前方，现在叫打狗铁道故事馆。上个礼拜可以看到一只超级大只的风筝，超级大的，怎么放了上去呢？太强了。好，来到高雄街收在后，通常不建议用走路逛街啦，都会建议用骑脚踏车。因为走路真的太热又太累了，来到高雄港街的所在吼，阿妈带你做介绍。